现在订多久能交？如果以最快的话就是电子手刹车跟 Auto Hold。对，这个哇，这个入门车之前都没有，之前还要手拉。对啊，你还要拉。他们比较常问的问题会是什么？是马力的问题。马力的问题。对。目前来说，最多人选的是什么版本？中间的中规等级最多人选。先按右边这颗，然后再按 Set。再按 Set。对，就会定速在当下的时速。哦。但方向盘要自己转。要。哦，我差点放手了。李欣也会送。买车我就会送倒车影像。哦，这个很需要啦。这个现在倒车一定要稍微有镜头看一下。我也需要，真的很需要。我不会看后视镜。我也需要。欢迎收看脖子解说，大家还记得吗？之前拍了这个 Yaris Cross， 找了一位美女业代李欣，结果呢，她近期跟我说，Yaris Cross 有试乘车了。当然脖子迫不及待，想要试乘一下了。那刚好车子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欢迎她一下。Hello， 来跟大家介绍一下。Hello， 我是Toyota南港营业所销售业务李欣。李欣，OK， 好，这台就是这个梦寐以求的试乘车，终于到了，终于来了。对啊。OK， 那我们一样带大家稍微介绍一下外观，先从车头开始。车头就是大家应该都很熟悉的 Toyota 家族风貌，大家都说像什么小 RAV4。对啊，都长得很像，真的太像了。现在应该卖很好哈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对啊，现在订多久能交？如果以最快的话就是下个月。下个月？对，要等一个月。要等一个月。可是现在第一批听说已经开始陆续交了，有开始在交车了。哦，然后一样 LED 嘛？对，全车系都标配。都标配 LED 灯。其实是整个外形，我觉得表现的很有张力。车侧部分17寸的双色铝圈啊，17寸的。对，17寸，很有诚意。一样全车都有这个防刮材质。有。哦，然后上面有车顶架。对。然后到了车尾部分，电动尾门。这个是槽弯板。槽弯板足踢的。足踢的哦，所以有足踢感应。有，只是钥匙要在身上。钥匙要在身上。对。哇，而且我觉得其实它的屁股有点像什么？有点像隔壁 Lexus 的 N 叉，上一代的 N 叉，有一点像了哈。蛮帅的。OK， 好，那这个上次我们其实也有稍微介绍了外观，接着我们就实际上路试驾一下。走。OK，Let's go。走。好了，哇，走进我们这个内装。其实它这一代 Yaris Cross 真的改变很多哈，就我跟上一代完全不一样，完全不一样，这算大改款，算是哦。而且其实用料我看这个算软的，很多软质的这种塑胶跟皮，对哦。然后其实像这个我觉得有点驾驶导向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就是在我们驾驶开车的时候比较轻松，对啊，比较轻松一点。然后内装是不是可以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？内装主要是7寸仪表板吧。哦，而且它是数位的，数位的。哦，哇，其实我还记得以前是那种指针的嘛，对。然后还有9寸的萤幕，这个是都标配哦，全车系都标配。对，然后都有 Apple CarPlay。哇，这个太好了，最入门也有 Apple CarPlay。有，我觉得最有感是这个电子手刹车跟 Auto Hold。对，这个哇，这个入门车之前都没有，之前还要手拉。对啊，你还要拉。对啊，而且这停红灯真的很方便。而且听说仪表有个小巧思，对不对？我们打 R 档的时候倒车，打 R 档的时候什么小巧思？你转方向盘，它就会跟你说你的轮胎的方向。它会跟着你的方向盘走。对，就是你停车的时候，你就会知道你轮胎有没有正。那我们打左边。打左边。哎呦。这好玩，这好玩。对啊，这其他车没有这是小巧思。对 ，OK， 那我们接着就上路试驾。好 ，OK。听说这一次不是什么 TNGA， 对不对？对，它现在就是用全新的 DNGA。对，哎呦，全新的底盘，所以其实你看这次大改款算是蛮有诚意的，对，连整个底盘的模组都换掉了，换成 DNGA。然后听说是有点像东南亚那一带的，就是中小型车都是使用 DNGA， 都是用 DNGA。好 ，OK。那我比较好奇，现在你应该有接洽不少客人，也有试驾过这台车，对，他们比较常问的问题会是什么？是马力的问题。马力的问题，对，确实在数据上马力好像稍微少了一点，但是实际开起来算够用吗？就是其实以一般市区来说，真的是够用，而且应该是我比较少开那种马力很大的车，我真的是没什么感觉。对，我比较常开 CC 啊 RAV4， 对，跟这一台我觉得马力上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，就一般的上坡基本上也够，都够啊。OK， 所以其实你如果要马力大一点，当然你可能就不会去考虑这台车子啊，你可能就去考虑涡轮车了。对，这台车的话，就是因为它是自然进气嘛。所以它是几 CC？ 1500 CC， 它也省税金。对，像我们家有一个小的上坡，其实也够。请减速慢行，对啊，限速40公里。这个小斜坡。
好，现在我们上这个是环东。环东大道。哦，哎，刚好看到主机这个是选配的吗？选配的，这个是原厂的 iGo 导航。减速慢行，限速40公里。哦，他会跟你讲限速。他会讲限速，然后另外有岔路，它也会有一个小图示。哦，会就比较清楚啦。对啊，就不会走错路。而且它是立体的。对。OK， 那我好奇，像你们Yaris Cross 我记得有3个版本嘛？有。那目前来说，最多人选的是什么版本？中间的中规等级最多人选。反而是中间，我一直以为是顶规。顶规我觉得顶规82万，有些人会考虑 CC。哦，因为价格带好像有一点点重复到了。对啊。80多万可能就直接上下一个等级就是 CC 了。哦，所以中阶是多少钱？75。OK， 那中阶跟顶规最主要的差异大概会是哪些？电动尾门、仪表板，然后恒温空调，但是 Apple CarPlay 那些都有。哦，所以其实中阶其实就看个人需求了。主要我觉得是电动尾门，主要最有感是电动尾门。对啊，因为中规其实该有的都有。可是我如果说中规，我可以在你们原厂再加装电动尾门吗？不行。就不行。对，如果要电动尾门就要直上了。哦，所以如果对于电动尾门真的有比较大需求的话，真的就只能上顶规了。对啊，80多万这样子。现在我们刚好在环东，是不是可以来试一下那个？可以。跟车，这是全速域吗？全速域。好，那我们 ACC 要怎么操作？好了，开启了。现在开启。先按这个。先按右边这颗。然后再按 set。对，就会定速在当下的时速。哦。请减速慢行，限速60。然后它一样可以调那个车距，对不对？可以，这边做调整，有3格、2格、1格。所以车距在这里啊。车距在这边。这个是那个车道偏离。可是它没有置中，对不对？没有。哦，但是其实我是觉得还好，因为这个东西本来就是一个辅助嘛，你不可能完全依赖。对，有时候前面发生什么状况，你也不可能完全依赖这种系统。对，而且就算有置中，其实我们也是要负责。对，还是要握着方向盘。OK， 不过我觉得还不错啦，这个入门车现在其实都有 Level 2了。这算 Level 2吗？对，算 Level 2了。OK。没有车道置中的 Level 2。没有车道置中，可是你说像盲点，盲点也有啊。有。好，刚好前面有一台车。对。我蛮好奇，会不会有客人会觉得，因为像过往的 Yaris，以前叫什么 Yaris Crossover 嘛，它也算是比较轿车型的。对。那现在大改款之后，Yaris 直接拉高了车高，会不会有顾客觉得开起来很晃？有些客人会担心休旅车会比较晃，但如果开轿车开习惯，再换这一台车，一定会有感觉。对啊，就是毕竟车高拉高了嘛。对，就是所有的休旅车都会有这个问题，所以真的要习惯。可是也不至于到很不舒服的那种。不会。对，因为像脖子我自己坐在副驾，我这样坐起来，其实我觉得也没有到那种会想很晕的那种感觉，其实是不会的。不会。这就是一般正常拉高的车身 CUV， 本来就会有的现象。好，我们来实际试驾一下，还蛮期待的，算是第一次开全新的 DNGA 底盘，开起来我觉得很轻盈对。所以像如果说这台，我相信应该蛮多客人很犹豫 Yaris Cross 跟 CC 怎么选吧？很多，真的很多。那通常这2种车型的客户群真的都不太一样吗？我有卖一个客人，他就在2款比较，但他就是家庭为主。他是家庭。对，所以他就选了 CC。所以 CC 因为空间，如果以车的大小来说 ，CC 有比较大吗？CC 其实就是比较长，15公分，比 Yaris Cross 长15公分。对啊，宽的话宽5公分。它就是比 Yaris Cross 矮一点点。反而车高还比较矮一点。对，矮了3公分。这也是蛮特别的。所以家庭可能都导向 CC 了。对。那 Yaris Cross 就是可能第一次买车，社会新鲜人，刚毕业。社会新鲜人。对啊，然后有些人不喜欢轿车，因为怕空间不够。对。就会买这台。DNGA 的底盘跟过往开过的 TNGA 的底盘有一点点不一样，但是说不上，我也不太会解释，大家还是要实际来试驾一下才会知道。但是我觉得就像我们刚刚提到说，它车高拉高了，可能会有一点点拉高本身的特性，就是会稍微晃一点点，可是不至于到不舒服。
但我觉得反而带来的优点就是视野变更好。因为过往的 Yaris 它比较矮，所以视野来说可能会被前面的大车稍微挡到。那现在我们拉高，其实视野来说会比较好一点。环东大道斜坡，来我们踩一下。可以啦，其实可以啦。这几匹马力啊？104，开起来不像104啊。你看我这样轻轻踩就上来了。其实我觉得还好，大家都说，马力可能少了一点，数据上少了一点，可是实际踩起来我觉得是够用了。像刚刚那个 BBB 是什么盲点吗？盲点。哦，盲点。OK。然后刚刚说 ACC 先按右边。对。然后再按 Set。再按 Set。哦。所以我现在已经开始在跟了。有。但方向盘要自己转。要。哦，我差点放手了。然后车距是左边这个吗？对。哦，2个。我觉得我刚这样开哦，转弯的时候侧倾没有那么明显这我有点压抑，因为尤其休旅车有时候转弯的时候会直接这样斜得很明显，像现在转弯，我觉得还不错，对，还算顺。我原本以为会很明显的侧倾，但实际还好，这点还不错。大部分人都选什么颜色？白色。哦，果然，黑色也蛮多。也考量到二手车价吧？对，二手车价。可是我看你们主打是什么红色，是不是？有那种红色。我每次广告好像都选那种特殊色。都选特殊色。对啊。但是也比较少人选啦。比较少人。这个是要选配。要选配。哦，倒车显影。那业务都会送啦。哦。李欣也会送。只要买车我就会送倒车影像。哦，这个很需要啦。这个现在倒车一定要稍微有镜头看一下。我也需要，真的很需要。我不会看后视镜。我也需要。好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我现在第一档，然后没有拉手刹车，但是当我打到 P 档的时候，它就自己开了。OK， 蛮特别的。好，那今天就是我们的试驾系列，对不对？感谢我们南港的李欣。大家有兴趣可以找他，我一样把他的联络资讯放在下方的资讯栏。那这台车实际开起来，我觉得比想象中的好，而且我觉得开起来也没有到很晃。那整个路感其实我觉得都还蛮不错的。OK， 好，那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。那别忘了李欣自己也有 YouTube， 对不对？大家有兴趣也可以追踪一下 ，follow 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就下部影片见了，拜拜。Apple Pie Mini、Evo 跟 Ultra 好评不断。车上看影片、Netflix 等必备 ，Focus MK40.5 可使用，只要插上机子，完全不破保固。脖子车友团购优惠中，取货再付款无压力。产品请见下方资讯栏。